扛住了柴米油盐的麻烦，扛住了朋友聚会的调侃，扛住了世俗生活的刁难，却扛不住对你的喜欢。一句随你只是不可测，换来换去为何你爱不得？却只面不改色。一朝一夕是无悔可不可赦，若今夜我离人你实在不可舍。怎么忍心怪你对我态度不得，无时无刻像是一种无法控制的趋势。扛住了你有怀吗？扛住了恐惧会的调侃，扛住了世俗生活的刁难，3点钟去，太迟了呀！太迟没完了呀！刚好开始了，一句随你只是不可测，换来换去为何你也不可得？却只面不改色，为你不分得。一朝一夕是我苦不可彻，若即若离恨你实在不可舍。怎忍心怪你对我态度不得，无时无刻没了。像是一种无法控制的剧情活的无力感，扛住了柴米油盐的麻烦，扛住了朋友聚会的调侃，扛住了世俗生活的刁难，却扛不住对你的喜欢。我是寂寞是在为难，另外生活是想尽欢乐荒唐，没空隙在激动，却不敢对你的喜欢。